咱们看看它怎么样来鉴别能不能用。你这往外蹬，哎，蹬出来，如果成一个角度，这样蹬出来一个角度，然后这里一个很大的缝隙，这里只能看到一个很大的缝隙，大概1毫米多到2毫米，那它肯定是必须换了。有缝隙也可以换，但是还可能用一段时间。我这根链条是用了13000公里了，我平时打理是很懒的，这次是我这辈子洗的最干净的一次，这个肯定是没问题的，非常好。然后这个轮子有一点，这个里面的橡胶缓冲块啊，橡胶缓冲块有一点，看一眼，橡胶缓冲块有一点松了，得拆开以后塞塑料片了。左右好像也有一点点摇摆，看看轴承是不是该换了，这里面的那个轴承。这个铃木这个设计是合理的，它的轴承就是直接撑在这个这个链轮里面，直接正的撑的，但还是非常耐用的。当然它也有寿命，是吧？5万多快6万公里的车也是差不多该换了。这个链条呢，我为什么要洗呢？就是我这次打理好以后要跑川西了。跑川西的话，我看看这链条在我手上2万公里应该是可以用得到。正常如果保养勤快的、骑车温和的，2万5可以用得到，或者接近3万这个样子。但是好像3万以后就确实是不行了。